嗨，大家好，欢迎收看《女生买礼物要参考臭男生都爱看的频道》超人生少年。这一集呢，我们要跟大家介绍一个臭男生都爱的东西——避震器。避震器呢，在我们的生活当中，不管你是用到一些大型的重型机具啊，或者是需要一些减少震动的机台啊，或者是你的交通工具、车子、你的摩托车、你的脚踏车，甚至呢，在天上飞的、地上爬的，还有在大自然当中许多动物呢，他们身上的许多特殊零件。特殊构造，你没有想过他们曾经其实是机器伪装成假装是动物吗？怎么这样想啊？我小时候这么想过，甚至像我们的人体，我们的卡刀屋，耶，卡棍，我叫你啊，认可我，还有你的手臂啊，这些都是避震器的一种。避震器的功能存在呢，其实就是在于舒适性，就是为了减少你的主机本身、你的工件本身或者是机台本身，它因为撞击或因为震动而产生的幅度，然后影响到你的结构啊、机体啊，甚至是你身体面的舒适感。于是呢，为了做这一期，我们把我以前改车的经验，还有以前一些网络上的资讯，还有以及一些耳闻传云、人云亦云、流言蜚语、拜官野史全部收集起来之后呢，我们发现了一件事，在这个世界上啊，有一间做避震器爆干屌的公司，它叫 FOX Fox。它不是体育台的 Fox 哦，是避震器的 Fox 哦。当你在电视上或网络上看到一些极限运动，什么飞车挑战啊，然后把那个大卡车转365度啊，他的车在空中回旋啊，通常搞出这些事情的公司呢，它叫 Reebok。你在看到 Reebok 的时候，通常你在仔细看，你就会看到 Reebok 的旁边都会出现 Fox。Reebok 呢，它就是一间会愿意花钱让你去冒险、去挑战极限，然后让你有可能会出意外的公司。而 Fox 呢，它就是当你在空中你要降落到地面的时候，能够安全接着你回家的一间公司。如果它再接不住你，那可能就是你技术真的不太好。于是呢，说到底，我们要怎么样让一个影片让大家浅显易懂的去了解避震器它到底是怎么样制造出来的呢？我们曾经有想过做一次给大家看，但是你想要避震器，你一定想要第一个什么材料？弹簧，对不对？很多人都以为避震器一定要有弹簧，不过错。因为现在避震器它已经做到极度精密跟精致的状态，它不只有用气压、用油压，甚至你想象不到的一些黑科技跟很神秘的只有几 mm 的差距的一些角度跟滑杆或螺丝。而这个呢，就在因为我上周开着车，我经过了台中的工业区之后，我发现有一间公司刚好就是我刚刚讲的 FOX Fox。于是啊，我就发现这个 Fox 不过就是我小时候骑脚踏车跟玩车的 Fox 吗？我们小时候啊，玩车子可玩得可凶了。你知道以前我们那个时候都会骑着脚踏车，然后出去外面摔，然后每天就摔得很像狗吃屎一样，然后这样再回家。而过几年呢，这台脚踏车现在就只剩下买便当的功能。因为我们长大了之后，发现你的存款变多了，但是胆子变小了。不过呢，在这几年我们做了超人少年频道，我们就想说，怎么样能够让大家浅显易懂，又能够快速的深入了解到这个厉害的避震器是怎么做的。于是聪明如我，我们想出一个方法。我那天经过的时候，发现它是真的。与其我们在那边讲废话，那我们何不直接进到那间公司里面，偷偷拍避震器怎么做出来给大家看呢？是不是好聪明啊？太这样进去不太明显。我看起来明显吗？非常之明。总而言之，我觉得我们可以趁现在防疫期间，我们戴个口罩，假装去应征，说我要来做这个流水线的，这样子应该就不会发现。这样子还是很明显吧？工作服要换掉。这看起来有没有不太像我？你稍微不像。稍微有点不像，我也这么觉得。还是身形要改变一下。哎，我来应征的。那没钱被认不出来，不然哎，这样应该认不出来吧？认不出来，这样应该跟我们。老板，老板在哪？看，你把干是不是？我们就弄到这样子，感觉像是上班族刚失业这样子。然后我们要取个艺名，叫 Josh。Josh， 这 Josh， 因为我就 Josh， 我是来应征的，这样应该大家想不到吧？但是呢，我觉得我们总不能他妈太针孔，然后这样子偷拍吧。为了要让我们的观众能够看得更清楚，你也一起进来。我，对，我是谁？我们不是跟治安署很好吗？我们就假装你就跟治安署借个证件，然后呢，你当治安署的，我当 Josh， 我们在里面的时候汇合，就可以大大大的拍摄。没有，渗透进去。渗透，无声无息。你刚才听这怎么唱？哇！那个，哈哈，全公司都没有在当兵。我免疫宅。好，大家都准备好了吗？那我们就出发，走。Yo, what's up, 大家好，欢迎来到超人少年。为了讨好我的主管，我特地牵了一台小时候在骑的脚踏车，假装来面试。待会嘞，你们记得换好衣服，我们在里面汇合。还记得你的台词是什么吗？记得啊。你真的记得吗？记得。你是什么人？我是
乔装好的。不是，你就是治安组的人。我就是治安组，我已经是治安组的人。你现在就是治安组的人。你要去干嘛？我要现场把你调出来。不是把我调出来，你现场要跟我会合。等一下，我们要随时保持冷静跟镇定，沉着冷静，坚持勇敢。积极勇敢。对，是积极勇敢。那针孔嘞，装好了吗？开始装。装好就 Let's go 了。OK。哎，你好。你好。我约两点面试。哦，要面试是吗？对。那这边请哦。好。这是我们的那个人事资料表，你可以稍微填写一下，然后第一面有一个简单的个人资料，你可以看一下，然后后面有一些简单的资讯做一些填写，然后还有一个简单的小测验，那你写完再跟我们说就可以喽。好的。好。写的差不多吗？写完了。哦，太好了。不管这边有没有什么问题，想要再多问吗？应该还好，我比较想知道叫起来。做一下这个实作测验，然后来试试看说这份工作是不是你想象中的工作。然后呢，等一下我这边会示范给你看。好，恭喜你，就是也有通过我们的整个我们的纸笔测验，然后还有你的经历的审核，还有你的实作。那我们就明天来上班吧，这是给新人的见面礼。好，谢谢。好，那我们就到时候彩线见喽。好，谢谢。谢谢你，拜拜。怎么样？简单啊，应该没有人发现。没问题吧？没问题。我们那个手脚，我们还要假装弄得不是很顺。不能一看手下去就是太老江湖的样子，所以你们还记得吗？你是什么人？治安署的人。你是治安署的人。去的时候我们会合之后要干嘛？问一下有没有第一天到的员工。对，刚好就是我。要记得哦，你要先认到我，你不要拍到别人去了。没问题啊，没问题。好，然后到之后我们就可以肆无忌惮的把他们的机密全部都拍下来。OK 啦，交给我没问题。好，那我们就直接生产线见喽。这边就是我们的生产线的一个范围，你可以看到有很多人在这边。是。我们要这边做。跟我们的会议室还有我们长时间都在这边。那我们的生产线的员工将近有600位。那平均年龄在33岁左右。相信你看起来，对你看起来这么年轻，应该不会拉高我们的平均年龄吧？嗨嗨 ，Hello。这个是我们治安署的人员。哎，你好。这是我们产线科长，叫 Steven。哎，你好。你好。因为我们治安署比较注重公安这一块。然后想要看一下你们是怎么训练新员工的，然后想问一下状况有拍摄。哦，好，我们刚好有一位新进今天刚报到的同仁。OK。想不到这么容易就混进来了。刚才演的还不错吧？可以，等一下拍的时候罩子要放亮一点。可以啊，跟你多久了？好吗？哎，好了好了，我们进去，要注意公安。好，这个注意公安很重要啊，注意公安全啊。各位朋友，我们顺利潜入避震器工厂了，欢迎收看《超能少年》。避震器潜行计划，这是我们零件的第一站。是，现在我需要你将这些 iLED 刻上正确的 QR code 跟雷雕序号。这个是，来，这件就是我们的新人背心。好，穿上这个新人背心，你就可以问任何包含很简单的问题都没有关系。无敌背心。对，好，没问题。来，交给你了。OK。等一下旁边那个设计图什么的，都把它拍起来。这个呢叫美式汽水，我们最大众用的就是这种汽水。那有另外一种是法式的，法式跟美式呢，就是插在它的上面哦。法式的你要转出突出一个小根根，然后美式的就是我们一般外面最通用的。我们上面的帽子做好了之后呢，我们这一站要做的事情就是它的 O-ring， 就是以前我们讲的油封啊，哇，软软的。然后他们有做一个用车床车出一个字距，把里面的这个油封哈，把它摆正，这个很重要。因为避震器呢，它就是靠着油密跟气密这两件事情去产生，让它这个噗嗤噗嗤噗嗤的活塞作用。我们就把它穿过来，这样子通出来，好，表示它装在一个正确的位置上，这样就 OK 了。我们上一个组件。做完了之后呢，那我们就要跟他们的上盖的这个部分去做结合。他们跟 rebound 的这个地方呢，它其实就是一个中间通过去的一个凸轮转轴。
所以呢，当你的压力在往下压的时候呢，它会去开跟关你的油压跟你的气压。所以当你在上坡路段的时候呢，你不需要很多避震嘛，越骑得越大力，那你就会产生越多的耗能。但是呢，如果当今天你是在下坡的时候呢，你又需要避震了，所以这个时候它就会打开，然后帮助你呢能够在下坡的时候慢慢的减压。好，阿联各位朋友，阿联六幺盖了。我们接下来做这一站的呢，叫做训片。训片呢，它其实就是一种弹簧钢，也就是呢，当你在里面这样子伸缩、伸缩、伸缩的时候呢，它在抵消你的力跟你的动能跟你的 W， 你可以把它想象成是一种热能的概念。我个人觉得喜欢玩钢弹的朋友都蛮适合这一类的工作的。看它上面的组装，我们称为大爆炸或分解图，然后你就可以看上面这个哦，比如说你的第一个，你要从一个 piston 它的下座，然后第二个呢，04410是它的吊号，然后我们这个要两片。之后呢，也是放连续三片的训片，然后我们再装它的上盖。看它这个上盖设计的很屌，它这个就是让油过去，但是它油会回不来。脚踏车业哦，是一个台湾很屌的一个行业。这个有机会的话，我们可以拍一集，好好跟大家讲解一下台湾做脚踏车的历史。你刚刚拍到什么机密的东西吗？没有哎，找不到。我觉得不能在这边一边耗啊。当我们如果在这边混得越久，我们的破绽机会就越高，我们一定要找机会哈。怎么样？有都很棒，都很棒。我们学习各个士气高啊。你看，我还发现了不良品。哇，太好了，不良品交给我就好了。缺件。有什么问题就通知我们组长来处理这样。OK， 好。经济问题也可以吗？啊，经济问题就不用了。好，我们内部的细节做完了，现在我们要做它的内在，就是我们要注油、注满，然后呢，我们把这个 bearing 推到底。推到底之后呢，我们就转。接下来扭力扳手，有没有？我们之前有学过。如果我们将是用扭力扳手扭的时候呢，是不是它的力量应力就会上到它的这个锁螺丝上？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把它应力往这边转的时候，让它的应力不会去影响到你的螺丝。到位，干一下。这个时候你有没有发现这有两个洞？这个洞一直在冒油出来，对不对？我们拿出一个小钢球，把它丢到洞里面去，有没有沉下去了？然后我们拿出内六角，我们要锁到这个洞。但是呢，因为你看哦，这样子我们锁进去很难锁。他们这边有准备一个小小的小插销，让你可以把它锁到你的到位。这样子我们的避震器的内袋就做好了。Yeah。然后呢，前面有讲到它这边是一个凸轮轴嘛，所以你在每次转不一样的时候呢，它回弹的这个感受跟硬度呢，就是完全不一样。哎，有没有？因为我们现在的外面的那个 slip 还没装，所以它单纯就是整个里面中心轴它的回弹的感受啊。测试完了，下一个注完它的油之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的麦盖往上。我们的卧底快结束了。我们在前面不是有装一个这个美式的气嘴吗？这个东西呢，就是我们刚刚在把这个 slip 装上去的时候呢，我们要把空气灌到充满这个 slip 的载体里面。不管有没有人做的时候，它都会有个力量是撑开的。其实就是要灌一开始我们前面做这个美式气嘴，把这个气装到里面去，打开，好，放掉，然后到这个地方，我们来检查我们的气压。好，这是我们最后一个步骤了。我们在前面做的时候，大家还记不记得？有非常多的油，有没有？前面把它注满的啊，满出来的啊。所以现在我们在这一罐，它的里面的本身它们的液体就已经是清洁剂了。这个时候我们只要把它全部都洗干净，就可以来贴贴纸出货了。OK。搞头啊！这边的东西都只是一般生产线啊，你看它上面那个图，网络都找得到，不够看得住，不够看得住。要找到他们公司真正的机密，我觉得要往上爬。我们要搞到像工程部还是工业设计部这种，更内部一点，才能够找到东西。秀一下，展现一下自己是？对，展现一下自己。跟他说，实力拿出来。跟他说我们要升迁。对，老板，嘿，请说。我觉得哈，这些东西对我来讲大材小用。我觉得今天教的我全都会了。我想要看有没有什么方法哈，可以让我到更里面的部门。你想参加我们的晋升考试吗？考试吗？没问题啊，看要考什么，随时。那你等我一下。好，考什么都简单的、啊，哪有什么问题的。好，这个是我们公司最高级的产品哦。那这边是工单。
那麻烦你亲自每一站自己组装成一只，那组装完成之后，你就有资格参加我们的竞争考试了。是啊，这样有没有问题？报了没有？ Yes, 非常好。Yes, sir. 这就是我们的身份证。这个片音会耗掉我非常多的时间，因为他妈它超吃手感的。OK。耶、yeah. ！是吗？升迁，升迁，工程部，工程部。等到我们去到工程部里面，把他们全部避震器的土全部都干出来，然后呢，我们就可以把它拆解成每一个细项跟每一个品项，这样子就好了。哎，老板，如何？哦，做得不错哦，简单。Dyno 跟漏油漏气检查都确认过了吗？全过。哦，不错不错，阿仔师，你明天就可以来上班了。我是Josh，你不是Josh。我是啊，我是Josh，我是昨天来应征的Josh。你不是Josh，我不是Josh，那他是谁？我子安署啊。你不是Josh，你也不是子安署的人，帮我通知总经理跟保全过来，背心脱下来吧。其实我们早就发现了。哎、欸，上班！等一下拍的时候照着要放下面。可以啊，跟你多久？你是什么人？我已经是自然。你现在就是自然。来，这件就是我们的新人背心。好，穿上这个新人背心，你就可以问任何包含很简单的问题都没有关系。无敌妹妹妹，升迁升迁，工程部工程部，等到我们去到工程部里面。把他们全部避震器的土全部都干出来。我们这边自然组很好，到时候你就当自然组，然后我就当 Josh。之后呢，我们两个在工程里面一起会。不要难过啊，你只是被耍而已啊，明天还是可以来工程部上班的。工程部上班的第一天，在这边有个传统，就是当你要进到工程部，首先你就是要来骑一个跟他们一样越野的引道，了解一下公司的避震器特性。看一下，这边没有一个避震器不是 Fox 的，全部人都把公司的避震器干出来了。社长做几年了？七年多。七年多还满意公司的福利吗？很满意啊。来间公司平常可以出来骑车的。哇，上班时间？现在上班时间啊。领薪水？太阳还这么大。好，上班人领薪水，出发，走吧。那我们就不要浪费我们的薪水了。卷入 Fox 没那么容易啊。我知道。嗯哼。但是呢，我也要非常恭喜你，是
第一天加入 Fox， 我们也准备了特别的礼物给你。这一支是我们的后避震器。哎呦，哇，上面还有打那个呢。打 logo， 这是特别用镭射雕刻出来的，非常轻。不是贴的。那我有一个惊喜要告诉你。怎么说？我今天就要离职。不好意思、啊，礼物还给我。董经理，我有三间公司要养啊。那今天辛苦你了，董经理。走了。拜拜，没拜，我出生表要寄给你了。Head 就是 Creators and Taiwan， 是为新媒体创造者所打造的全新平台。现在你只要下载 Hanging Video APP 订阅 Head， 就可以提早两个礼拜看到我们的全新影片喽。马上去。